苏花公路上，一台白色休旅车被巨大落石砸中，车头整个破了个大洞，挡风玻璃也都碎裂，车身凹陷扭曲变形，车体零件喷散一地。 大大小小的落石散落公路四处，仔细看，巨石的高度几乎快跟车子一样高。现场出动拖吊车和大型机具进行抢通，警方实施南北双向管制，禁止车辆通行。 这起意外发生在24号晚间7点22分，一台白色休旅车行经苏花公路大清水路段时，突然巨石掉落砸中驾驶座，车上刘姓驾驶与妻子手脚轻微擦伤，没有生命危险，但这起意外造成双向交通一度中断。苏花公路那里是有一个落石瘫痪的一个双向阻断，那依照现场的落石状况。 巨石差不多有3到4颗比较大，影响的范围应该是5到10公尺。现场经过抢修后，也在晚间8点34分恢复通车。警方表示，近来连日大雨造成边坡塌方，巨石才会瞬间掉落。虽然刘姓驾驶与妻子只受到轻伤，但遇到这种状况也真的吓坏了。记者刘吉佳、黄玉涵花莲报道。